窗户漏风了啊！客户说这个窗户离沙发太近，经常漏风。其实这个窗户漏风主要是荷叶这个位置在漏，这个地方胶条是断的，上面也一样是断的。侧面的话是可以调这个解决的，它这个胶条这也缺。窗户摘了之后，发现它这个胶皮都开了，而且荷叶这一侧，这荷叶的位置都是灰，证明漏风很严重。原来的荷叶摘掉之后，这个胶条很明显就是有一节断的啊。它因为怕这个胶条碍事儿，所以给提前剪断了。这边也一样啊，所以这个胶条缺，导致这个风是从这个地方漏。咱们把这种小荷叶给它摘掉，换上这种隐藏荷叶。换上这个的话，就是下面承重了。我们再重新给它换一根胶条。这根胶条的话，到这个荷叶这个位置就不会有断点了。咱们把它剪成一个90度，这边90度，然后这个胶条就没有任何影响。看嘛，咱们这个胶条就不碍事儿了。这个胶条给它剪一个90度。到这两根的拼接处，咱们给它多剪，一边多剪1公分，然后两边给它一对。OK， 咱们拿个滑轮给它压实一点。这个拼接处，咱们给它挤一点502，给它粘上。这是这根胶条唯一的拼接处。为的就是防止以后胶条收缩，当然这个窗户的4个角咱们也给它点一点502，为的就是固定胶条，防止收缩。卫生打扫干净，准备安装。OK， 现在咱们就给客户改完了，现在就特别严了啊。这个胶条，这不是原来它的荷叶的位置，现在是一根完整的胶条了。荷叶的净土，胶条全部都挤扁了，现在漏风的问题就解决了啊。以前这里是胶断点的，现在是一根完整的胶条。可以平开，平开时就这样，可以内倒，随便开。你这通风嘛，微通风就可以。这叫微通风。对，这样的话那个风也不会直吹你。OK， 现在咱们隐藏荷叶就改完了啊，给客户送一个小赠品。这个窗户这个地方是非常尖锐的，你的手指头一怼就能给你怼一个大口子，哗哗的流啊！我已经被磕了好多次了。给客户贴的这个值不了几毛，值不了2块钱，就当个赠品送。这个东西别看小，能解决很多事儿啊！你起码你不带这个手不敢这样撞。OK。内倒，现在这个没有这个荷叶也要好看一点，一会儿我给它打一圈胶就可以了。